把哥们儿当女朋友对待。妈，这是谁买的啊？给你的。干啥呀？没事。擦擦嘴。哥们，你干啥呀？啊？现在春天是到了。那你也不能对我下手啊，我哪儿好啊，我现在出门我也不乐意化妆，我觉得挺好的。我干啥啥不行，吃啥啥不剩，我觉得挺好的，我一口气能喝三桶水。嗯，我觉得挺好的。我的心中只有你，为你我点点哥们儿，你要借钱呢？我不借钱，我借钱。你看你，三千，真不是借钱。五千，你看我不要钱。那要啥？啊，我要。